两位呢要来参加我们的默契大考。是的，没错。但在进行之前呢，先问问一下，好，台语好不好？哎，哦，过得去，叫过得去，没错。我们再用台语问候一下。大家好，我是哪里？就欢喜来到家，跟大家吃头。好厉害，吃头。没办呀，来小月欢迎。欢迎，大家安晚安。我是嘿台北人，啊，不过我是台中的嘿小优。小优，小优，小优，台中腔比较不一样啦。今天就要考这个啦，分组啊。大哥准备好了没？好，阿哥会不会尬上呢？哦，都几人？我可以不要小优吗？耶，快演示英雄。元昊队由帅气元昊领军，带着小小兵小优道元抢着赢。统统当队长的统统队又因齐爱成两个队员来助阵，誓言要夺冠哦。第一回合傣意下下Q，限时三分钟，提示者用台语说出提示，且不能说出题目中的任何字，而答题者只能用国语答题，答题最多者即获胜哦。台语下下叫进行三分钟，开始，来吧。啊，这是一个所在吼，啊，足多人爱去踅，啊，这每年吼拢有一个周年庆，这所在吼每年拢有一个周年庆，啊，老师，嘿，加油，哇，不错哦，三二一，直接出来，这有一张昆虫，手不能比哦，也还不会，哎，嗯，蜜蜂，不是，三二一，是花蝴蝶，不是，然后你准备提也去家己滴啊，嘿，嗯，非常拍，形容好，另外几款，嗯。电影拍，沙杰里，总理李喜，电影拍，电什么？电文拍，快点，来，快点，来，电影拍，这是哦，你每礼拜吼，你拢爱加练，加练物件，加练来电，你是那有，哎，你是那有爱开会，你爱把你的开会写在来电，啊，你明仔要约会，电脑，不是，那是一本册。一本册，嘿，啊，你写在内底，你日记，不是你，大家有啥物要做啥物物件，拢写在内底。工作备忘录，不是，哎，行事历，嘿，对，好，是，来，给，嘿，业务点名，刚刚齐天大仙，中锋，来，给，好，欢迎这位大仙，100块，其实你爱起啥？计算机，嘿，答对。皇帝都要吃这款物件，那菜有超侪100块，而且那菜拢足贵的。什么东西？杨元浩，什么？满汉全席，对，对，好的。去上的时阵吼，伊直接出来，一边提起水，提起水，数位相机，一边提起水，伊直接提出来，会使看的。啊，但是啊，你要善解，你要好伊善解，善解，嘿，你什么叫善解？一直用相机啊，啊，你翕落去哦，伊会直接数位相机啊，伊会直接撸出来，撸出来，哈利德，另外一种立刻拍，对，答对。你想不到你的时阵哦，你还提立刻拍，谢你，是一款电影，哎，第二个你好就是吼，哎，以前有一款动物，伊在动物园内底，伊头顶有黑吼，哦，下只王。没关系，他的头上写了个芋头的芋，芋头王子啊！对呀，哦，哇，什么动物头上会写芋呀？王啊，下底王，王王，手不能比，手不能比，王，我写个王啊，下底王。没关系，这一题如果答对一样算分，好不好？今天好，我再给你5秒钟，好好的讲哈。好，计时开始。都是好，一秒。不等呀，而且黑九轮花一眼嘞，三秒。4秒，5秒，时间到。好，停。不要睡觉，你要放心吧。卧虎藏龙。被你答对，他怎么没有写个王？没有。老虎王。他刚刚给你一个。
题是老虎，所以他说头上有写个王，又不能讲，对不对？你好，元昊队在第一回合台语下下下里面得到的是八分，还不错，马上攻守交火。英琦是第一个来比的，我就紧张啊！你刚刚讲讲台语，是我家己问题，我上紧张的是呢，我边啊遐听讲未用未是未使啊，你感觉没有很好啊？你还敢讲？你解释清楚。好了，希望你们这组可以加油了，好吗？加油！雨下下叫，计时三分钟，开始。好。哦，有一个物件意义。几个字？几个字？几个字？谢你，谢你。物件意义，咱是想提一项物件，你给它讲出去。你还没说这个物件的时阵呢？你橄榄球。你边有一个沙波，一个排球物件，一直对你行，还一直行。人妖行，人妖排球。关键字，还有，先生，大刚妹的哈好，两个字，两个字，老师，先生，大刚妹的哈好，下，底下下里，粉笔，不是，黑板，你来对下里，黑板，答对，哦，放假，放假，喂，彩礼，猜不到啦，彩礼，棺材板，你笨，你笨，啊，你不要不罗，不屌你，阿哥已经害你，你害你，眼神好多，烤鱿鱼。沙发，别耶！那个沙波浪，你顶爱，你顶爱下面的沙波浪，沙波浪有啥物关系啦？点误失误，塞哩！那个等你处理，再来个厨房，啊，咱个开起来，马斯鲁，这个是这个真好食的物件，一来等有。一定头有乌乌的，有的，不是，不是，通路，金通通，沙是啥物做诶？沙，沙是布布布丁，哎呀，先讲出来，哇，这卖是一个，这叫啥物？什么？叫啥物啦？所以呢，我家你无熟悉，我看到你的时阵，我的，什么？英奇的才艺让普通发挥超惊人联想力，所说的答案让在场人士都笑趴了。哇，这么细节嘞！这叫啥物？放心啦，这叫啥物啦？所以呢，我家你无熟悉，我看到你的时阵，我的家你亲，你来谁啊？还出钱好物件，家你妈先进。英奇，我给你五秒钟，好好的表达。那等下来呢？哇！计时开始。你哇，是来做业务的人，我要教你做生意，所以我都我来打地啊，开出一张物件，教你教我。你名片，是什么？名片，恭喜你答对。哎呦，也不错。很有效果，这好顺眼，八连长哦。彤彤队在这一回合答对的是七题，元昊队八题嘛，你们七题对不对？是的，是的，差一分而已，好不好？马上进入第二回合，人地士比一比。第二回合人地士比手画脚，限时六分钟，随着音乐节奏用肢体动作演出什么人在什么地方做什么事，限时之中答题最多者即可获胜啦，大家加油喽！默契大考验第二回合人地士比一比，由我们的元昊队先，是你，好，加油啦，没问题，计时六分钟开始，来 ，Come on！ 啊，加油！哇，元昊，把你的偶像包袱拿掉。
在哪里？这是哪里？这是什么？什么啊？是做什么事情？扯铃，哎呦，扯铃！什么？钢管女郎在赌场扯铃？答错。小优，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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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钢管女郎对的，对的，对的，小优。刚才是错这个哦，在哪里？这是哪里？然后会有这样子的情形。钢管女郎在夜市完全豁出去，小优，刚也是对的。快快快！这是什么东西？扯铃。杨婆婆，知道知道知道。杨婆婆，来，请作答。钢管女郎在夜市扯铃。答对。来下一题。哎，蝙蝠侠、金刚狼、蝙蝠侠。OK OK。下一题。在蛇漏蛇漏太空干嘛在干嘛？蝙蝠侠在外太空。嗨，来做什么事情？无知便当。蝙蝠侠在外太空吃便当。答对。好，来，快快快，不要客气啊，杨婆婆快点。杨婆婆乌龟阿北，小优厉害，小优飞什么地方？小优警察007啊，007啊！哦，拉做什么事情？请回答。什么事情？人阿北，地在哪里？在什么地方？什么地方？什么地方？好，在公园。在公园干嘛？做什么事情？做什么事情？打斗，打斗。干嘛？干嘛？打斗，打错。好，来，五冠阿北。哎，你刚答对了哈。来，好，五冠阿北在哪里？哦，什么东西？完蛋了！哦，请作答。乌龟阿北在医院刺枪，在医院刺枪，答对，在医院刺枪吗？你刚说转枪，你说在医院转枪，在医院干嘛？转枪，答错。耶，我们赢了。这个是对的哈，地根是错的，地根是错的。哦，这是什么交通工具？哦哦，他跟谁说话？哦，干嘛呢？干嘛？怎么会有一个这样子的东西呢？高尔夫，哦，好好好，做什么事情？乌龟阿北在，那是哪里？那是加油站。哦，这个干嘛？为什么大家都一直比这个动作呢？请作答。乌龟阿北在加油站耍花枪。答对。来下一个。展西。干嘛？西孔雀吧。好，下你来，不会是孔雀吧？西。这地方是哪里？什么地方？什么地方？餐厅，餐厅，餐厅，餐厅干嘛？干嘛？他在干嘛？飞机。对，老人好，叫老人很好。请作答。人什么？在哪里？做什么事情？这什么地方？什么地方？什么地方？餐厅，餐厅，餐厅，他在干嘛？打地基。蜥蜴在餐厅打地基。打地基啊！答得真好，答错。这不是打地基。蜥蜴，孔雀。这个是对的，这个是对的，是对的哈。好，地跟是错的。这个地方是在干嘛呢？厨房 ，OK， 厨房。好，这地方干嘛？我们客栈英雄曾经有这样子掉进去过。蜥蜴在厨房，什么蜥蜴啊？客栈挖地洞，答对。在在里。哦，这个很厉害。好难哦。哦哦，很有名的，很有名的，这个人非常有名。公鸡头，公鸡头。哦，你是他。哦，这个地方你应该很熟悉，你最爱去的。好 ，OK 啦。啊，什么什么说 ？Pub 唱歌。说什么？元浩在 Pub 唱歌。元浩在 Pub 唱歌，答错。这个人贝克汉很有名哦，这个人非常有名。贝克汉。Pub， 我们是讲国语的哈。好，干嘛？这是什么动作？什么样子的动作？怒吼！这叫怒吼！怒吼！手要拿一个东西吗？请作答。贝克汉在夜店怒吼！贝克汉在夜店怒吼！怒吼！手需要握东西，答错。人地是对的，人地是对的，事情错了哦。贝克汉呢？在干嘛呢？唱歌。在干嘛呢？哦，在干嘛呢？贝克汉在夜店唱歌。早就应该答对了吗？
好、哦，嘴巴不能动哦。郭富城，嘴巴不能动哦，嘴巴不能动，很好，在什么地方？公车。在什么地方？什么地方？哦，比得很好，比得很好，非常好，一定要有那个动作才行嘛，对不对？漂亮，小优，漂亮，小优比得实在太好了，很棒， okay, 很棒，很棒。郭富城在上面在摇呼啦圈，答错了。来，请看错啊、哦，人是对的，人是对的哈、哦。郭富城。好、哦。哎，刚才小优比一个非常关键的动作哈、哦，非常关键的动作哈、哦。非常关键的动作，刚小优也有，你要看清楚这什么动作，什么工具需要用到这样子的动作。郭富城在，好，这个刚才是答对的哈。呼啦圈，好，林道宇，郭富城在，请作答。郭富城在哪里？什么地方？什么？状况百出的林道宇到底说出什么令人哭？林道宇，请作答。郭富城在哪里？什么地方？什么事情？什么地方？什么地方？电影院，电影院，电影院，呼啦圈答错了。滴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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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滴在默契大考验第二回合得到的是六分，还不错哦。今天呢，我们马上攻守交换 ，Yes。看到我们的统统队啦，计时六分钟开始。加油！好，好哟，是的，恭喜，贝克汉，恭喜。鱼，应该是贝克汉。什么东西？什么东西？没有什么地方，这个不好比的，这个方案。这是什么地方？中医诊所，中医诊所。好，什么做什么事情？打鼓。好，请告诉我，答案是什么？什么人？什么人？什么人？鸡仔。什么东西？中医诊所打鼓。好，恭喜你，答错。信啊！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哎呦哎呦！哦哦。专业的来了。这是什么东西？会有这样子的旗？大白鲨。大的哦。我、哦、在干嘛？在干嘛？在什么地方？中医诊所拿药、哦、下一个把脉、看诊，在诊所，在医院。那你的请作答。玩的玩的，卡关卡关。鲨鱼在作答作答说。中药局中药房。干嘛？他做什么事情？打鼓。太不对，快点啊！啊，周董周董周董周杰伦周杰伦。在什么地方？这个什么地方？哦，这个完蛋了。哦，这什么地方要这样子做呢？真的，哎呦，很棒，很棒。东看看，西看看，把东西放在什么地方？这是哪里？这是哪里？哪里？大陆。洗澡，洗澡，洗澡。请作答。十八赖。从头到下面。周杰伦怎么样？怎么样？他在。他在哪里？他在哪里？这什么？什么人？哎呦哎呦！会员，会籍哦。Temple，哦，这是哪里？我们要在哪里？教室会。哎呦 ，Temple， 补习班。他是什么？在查啦啦会员。哎，很好，很好，很好。他在哪里？他在哪里？他去哪里？他去了哪里呢？在补习班。他在补习班。哇塞，补习班 ！Oh my god， 补习班。他在补习班里面，查啦啦在吃饭。查啦啦在补习班里面吃饭。恭喜你答错。这是答对的哈，这是答对的。他的，这个地方是的，人是对的哈，对的。这个地方是哪里？是哪里？请看清楚哦，请看清楚哦，请看清楚哦。考试。考试，我看错嘞。考试，你们全部我都看错嘞，答对了。哦，你们的第一个是人是对的哈，在什么地方？快点。什么地方？会员。剩十秒哦。在什么地方？教室里面。他在教室里面做。他在教室里面的补习班做什么事情？他在教堂里面擦黑板。擦黑板。哦，你答错。怎么会？哎呀！哎呦哎呦哦，这是什么？刚才是答对的，答对的哈，这是答对的。好，在什么地方？刚才你讲对了哈，这里是对的。教堂。对，这好答对了，人地都是对的。做什么事情？你刚才错。教堂。什么事情？看清楚了。好，这是。等一下哈，等一下。有车吗？答案是什么？拉拉队员在
啊，对。越来越厉害嘞！哦，这为什么有这个动作呢？大牛，大牛是。猴子是哪里？大牛是。什么地方？什么地方？哎呦，什么东西过去会放下来？赛马场，赛马场，赛马场，赛马场啊！赛马场，哦，这什么动作？一年级、二年级，斗牛士他在。赛马场，赛马场。在哪里？斗牛士在。在哪里？在哪里？在烤肉院。在烤肉院。哎呦，好，人事是对的，但是地是错的，请继续。哦，斗牛士没有错哦，你刚讲对了哦，加油加油加油，很好很好哦，不要再逼他了，各位，在什么地方？这个地方是哪里？哦，什么地方？什么东西经过的时候会有闸门放下来？这提示非常的清楚哦，要小心这个东西，交通工具很长。哦，念佛经刚才是对的哦，刚才有讲对了。好，这提示已经很明显。在评价斗念佛经，你答对了，太棒了！哎呦，怎么猜的我都猜不出来。这边有个眼睛，这是叫什么名字？加油！我知道，一次。唐三藏，看见在什么地方？在什么地方？一个人不会动是在什么地方呢？加油，这是干嘛？是什么？做什么事情？擦鞋子。好，请告诉我答案是什么？答案是什么人？什么人？唐三藏。唐三藏在干嘛？他在哪？在什么地方？他去了哪里？去了那个。他去了西天。百货公司门口。唐三藏去百货公司门口擦皮鞋，恭喜你答错。有一个眼睛的是谁？哦，他的主人，狗狗的主人是谁？是那个三眼欧郎神。哦，欧郎神。看清楚，看清楚，最后一个啊，可以帮忙的。各位，这是破天荒的，他们已经看不下去，请告诉我完整的答案，什么人？僵尸，僵尸在干嘛？他在干嘛？提示哦，不能比哦，哎。也表现得很好，他尽力。这一回合，彤彤队得到的是六分。两队，他们竟然平手哎！两队两回合加起来总成绩，彤彤队得到的是13分，六号队得到的是14分。恭喜！今天的默契大考验呢，恭喜我们的元昊队以1分险胜，好开心，好不好？每晚7点半一定要锁定我们好看的《西